美媒称，中国5款5代机同时亮相，美国要2030年才能追上。美国 Military Watch 网站最近提出一个令人震惊的质疑：为什么在航空领域长期领先的美国，如今在5代机发展上明显落后于中国？该网站分析指出，中国目前同时推进5款5代机的研发和部署，成熟型号歼20、双座多用途型歼20S、空优升级版歼20A、陆基型歼35A 和舰载型歼35。中国航空工业呈现出前所未有的爆发力，目前亮相的5款5代机构成了全球最复杂、技术最先进的隐身战机家族。现役歼20已经装备超过200架，成为中国空军的骨干力量，而其改进型号歼20S 和歼20A 更是代表了5代半的技术水平，正在逐步替代初代歼20。歼35系列则提供了更加灵活的解决方案，陆基型歼35A 和舰载型歼35的同时发展，显示中国正在构建完整的隐身作战体系。相比之下，美国的 F-2A 和 F-35系列虽然也有4个型号，但重型机比例偏低，技术升级缓慢，明显落后于中国的发展速度。2025年是中国航空工业的关键转折点，在此之前，中国只能维持歼20的单一型号生产，面对年产上百架的 F-35项目，勉强能够自保。但随着歼20S、歼20A 和歼35的同时投产，中国5代机的产能和战斗力实现了数倍增长。这种爆发式发展让美国航空工业相形见绌。F-35项目目前陷入严重的产能和技术困境。2023年，由于软件开发问题，采用 T23 标准的 F-35出现严重延误，导致近100架成品机积压在厂房无法交付。洛克希德马丁公司为了缓解压力，甚至提供了临时版本软件来勉强恢复交付，但这种做法埋下了更大隐患。F-35的升级计划原本采用美国航空工业标准的渐进式升级模式，通过大小更新交替进行，逐步提升战斗力。但由于项目规模过于庞大，小问题不断积累，导致升级计划屡屡延误。T23 标准作为 F-35大更新 Block 副升级套件的基础，其不稳定性直接动摇了整个升级计划的根基。更糟糕的是，中国限制稀土出口，导致 F-35的硬件升级受阻，计划换装使用氮化镓材料的 AN/APG-85 雷达面临供应危机。Block 副升级在超支60亿美元后，被迫推迟到2031年，而且还是个残血版。这意味着 F-35要到2031年才能获得不完整的5代半能力。美军内部报告显示 ，Block 副版本的关键性能指标已被迫削减 30%， 特别是雷达探测距离和电子战能力大幅缩水，这将直接影响其与歼20系列对抗时的生存能力。面对中国的迅速进步，美国曾试图对 F-2A 进行升级。2021年，美国空军提出投入109亿美元，对143架状态较好的 F-2A 进行大幅升级，以对抗歼20。但这个天价方案直接被国会否决。今年6月，又一份升级规划出炉，但其实只是10年前方案换个外壳，目前仍在争论中。即使按照最理想的方案， F-2A 升级后也只能保持不到10年的巅峰战斗力，考虑到上百亿美元的升级费用，这对正在全力推进 F-47项目的美国空军来说实在难以承受。未来5年将是中国5代机独领风骚的时期，美国在 F-35和 F-2A 上浪费的战略机遇将直接转化为现实中的实力差距。最令美军焦虑的是，到2030年后，美国可能刚刚解决当前的5代机升级问题，却要面对中国2款6代机同时量产的挑战。中国航空工业的爆发不是偶然，通过持续的技术积累和创新，中国已经建立了完整的航空工业体系，从材料、发动机到航电系统都实现了自主可控。相比之下，美国航空工业虽然基础雄厚，但过度依赖传统升级路径和全球供应链，在快速变化的技术竞争中显得步履蹒跚。这种对比不仅体现在军事领域，也反映了两国制造业和科技创新能力的整体变化。中国正在从跟随者转变为引领者，而美国则需要重新思考自己的技术发展路径。美国空军参谋长布朗上将最近承认，我们过去20年的技术优势正在快速消失。中国在电磁频谱作战、无人僚机系统和分布式传感器网络方面的进步，甚至超过我们。这些关键技术正是第6代战斗机的核心。中国在2019年就完成了首套机载多功能光子雷达的测试，探测精度比传统雷达提高3个数量级。美国航空专家承认，即使最快速度推进，也要到2030年才可能追上中国现在的水平。
但到那时，中国的第6代战斗机可能已经成功服役，新一轮的超越已经悄然开始。轰6终于能打到美国了，轰20不要也罢。轰6这位老将已经服役几十年了，谁能想到他现在还能焕发第二春，直接让中国空军拥有了打击美国本土的能力。这不是开玩笑，而是今年阅兵式上惊雷1空射导弹亮相后大家都看在眼里的事实。现在军迷圈里流传着一句话，不怕六爷挂一堆，就怕六爷挂一枚。这一枚指的就是惊雷1空射导弹。这句话背后是中国战略打击能力的质的飞跃。轰6N 最新换装涡扇18发动机，最大航程突破8000公里，作战半径达到3500公里，加上空中受油能力，理论最大航程可达15000公里。这意味着从中国本土起飞，前出西太平洋执行任务后还能安全返回。惊雷1空射导弹更是了得，这款导弹重量约15吨，最大射程应该在5000到6000公里左右。最关键的是它的突防能力，双锥体弹头设计，再入大气层时速度可达15马赫，现有反导系统根本拦不住。轰雷组合的实际打击范围有多远？咱们来算笔账。轰6N 最大作战半径4000公里，加上惊雷1的5000公里射程，总打击距离达到9000公里。这个距离足以从中国东部基地覆盖阿拉斯加、夏威夷等美国战略要地。如果实施空中加油，轰6N前出到第2岛链附近发射，打击范围可进一步覆盖美国西海岸重要目标。这种威慑效果以前只有火箭军能够实现，现在空军也具备了同等能力。中国战略核力量长期以来主要依靠陆基和海基导弹，陆基有东风5、东风31、东风41、东风61等洲际导弹，海基有巨浪2、巨浪3潜射导弹。空基力量过去是相对短板，虽然轰6可以投掷核弹或携带巡航导弹，但航程和突防能力难以达到战略级水平。而惊雷1与轰6N 的组合填补了这一空白，标志着中国形成了完整的3位一体核威慑体系。这与美俄的核力量结构相比毫不逊色，甚至在导弹技术上有后来居上之势。那么发展轰雷组合到底有多划算？我们来做个对比，研制一款新型战略轰炸机需要投入数百亿研发经费，耗时至少10到15年，而改进轰6N和研发惊雷1导弹总成本不到前者的1/3，耗时也缩短至5到8年。更重要的是，轰雷组合充分利用现有平台和成熟技术，轰6系列的生产线、维护体系、人员培训都是现成的，形成战斗力速度极快。目前装备轰6N的航空兵旅已经达到6个，每个旅配备12到18架飞机，可快速形成规模优势。有人说 B2 这种轰炸机已经落伍了，我再同意不过了。B2 是亚音速隐身突防，而现代防空系统越来越先进，这种突防方式越来越困难。中国如果花大价钱去研制类似的轰炸机，确实是暴殄天物。看看阅兵式上那些长得像 B2 的无人机，这说明中国已经不需要跟 B2 相似的轰20了，而是需要能改变战场的轰20。未来的轰20肯定是超越 B2 的存在，可能会兼顾全向隐身与超音速巡航能力，甚至可能采用6台发动机。惊雷1的恐怖之处不仅在于其可能携带的数百万吨当量热核弹头，更在于其融合的多项尖端技术。采用2级固体火箭发动机的设计，使导弹在发射后3分钟内即可突破卡门线。载入飞行器配备的等离子体隐身涂层和末段机动变轨技术，能将现有反导系统的拦截概率降低至理论值的 17%。更关键的是，轰6N的发射后脱离战术，使其能在导弹点火前就调转航向，这种打了就跑的作战模式，让传统反制手段几乎失效。轰雷组合的战术运用极其灵活，一个轰6N航空兵旅一次出击可投射36到54枚惊雷1导弹，这些导弹可以采取多种打击模式。饱和攻击模式下，可在短时间内向单个重要目标发射多枚导弹，确保突防成功率。分散打击模式下，可同时攻击多个战略目标，大大增加敌方防御难度。更重要的是，轰6N可以在空中巡逻待命，具有2次打击能力，这是固定发射井无法比拟的优势。另外值得一提的是，惊雷1其实并不是刚出现的新型号，多年前它已经公开亮相，只是当时公众对它的内部细节所知不多，而战术技术的发展从未停下脚步，新一代型号已经可能在服役之中。比如在现有基础上衍生出换用乘波体弹头的版本，就像空射版东风17那样，进一步提升速度和突防能力，可以在更复杂的防御系统面前突破封锁。因此惊雷系列
并未停留在第一代，更高速度、更机动的弹头和更远射程将让之后出现的型号比第一代更难防备。当轰6N 带着惊雷1导弹在太平洋上空巡逻时，它的打击范围可以覆盖美国西海岸所有重要目标，这意味着美国再也无法像以前那样自以为躲在太平洋后面就安全了。有了轰雷这么优秀的组合，轰20晚点出来真的没关系，咱们这是用最聪明的方式、最快的时间、最少的投入，解决了最紧迫的战略需求，这才是中国智慧的体现，这才是中国军工的实力。未来即使轰20亮相，也必定是一款能够改变战场规则的革命性装备，而不仅仅是 B2 的仿制品。中国军工正在书写属于自己的军事革命剧本，而轰6N 搭载惊雷1的雄姿，不过是这个宏大叙事的第一章节。研发2款新型轰炸机，轰20将在5年后亮相。美国国防部发布的2024年中国军力报告在军事圈引发广泛关注。这份报告明确指出，中国空军正在同步研发2款新型轰炸机，一款是备受瞩目的轰20战略轰炸机，预计将在2030年左右亮相；另一款是暂命名为歼轰 XX 的中型隐身轰炸机，其研发进度似乎更为迅速。报告显示，中国空军正加速推进现代化进程，计划到2035年完成全面升级转型。五角大楼的评估认为，轰20将是一款战略级轰炸机，具备超过1万公里的航程，可携带常规和核武器，其隐身设计能显著提升在现代化防空网络中的生存能力。相比之下，歼轰 XX 则侧重于区域打击任务，强调高速性能和机动性，能够有效弥补轰20在战术层面的不足。这份长达200多页的报告涵盖了中国军力发展的各个方面，但空军部分尤为引人注目，因为它直接关系到亚太地区的战略平衡。中国国防部对报告作出回应，称其是老一套的炒作，歪曲了中国防御性国防政策，但并未直接否认相关研发项目的存在。军事爱好者们对此议论纷纷，有人认为轰20迟迟未亮相是由于技术难题，也有人认为中国采取低调推进策略，避免过早曝光。从实际情况看，中国航空工业近年来积累了丰富经验，从歼20隐身战斗机到运20大型运输机都已实现批量服役。轰20基于这些成熟的技术平台进行研发，理论上不应存在太久的技术瓶颈。报告还提到，中国的核弹头数量已从500多枚增加到约1000枚，但强调中国始终坚持不首先使用核武器的原则，这与美国的先发制人策略形成鲜明对比。值得注意的是，美国自身拥有近5000枚核弹头，这份报告在某种程度上显示出双重标准嫌疑。总体而言，这份报告不仅是技术分析，还掺杂着政治意图，旨在向盟友发出警示，推动军费增加。但对中国空军而言，这些项目是基于国家安全需求而推进的，是对周边安全环境变化的合理应对，并非针对特定国家。在技术路径方面，轰20作为战略轰炸机，重点突破远程打击和隐身能力。报告显示，其航程超过1万公里，无需空中加油即可抵达关岛以外海域，载弹量巨大，可挂载多种型号导弹。中国从歼20项目中获得了宝贵的隐身涂层技术和气动优化经验，轰20采用的飞翼布局能显著降低雷达反射信号。发动机是关键核心技术，轰20可能采用 WS-15 或其改进型号，具有推力大、油耗低的特点。报告指出，研发过程中面临工程挑战，包括材料耐久性和系统集成问题，这可能是导致项目推迟到2030年后亮相的原因。中国航空工业近年来取得长足进步，西安飞机工业集团负责轰20项目，通过运20等大型飞机研发积累了丰富经验。而歼轰 XX 则由沈阳飞机工业集团主导，定位战术级别，强调超音速飞行能力，可能采用双发设计、中等航程，但突出生存能力和多任务性，甚至具备空对空作战能力，借鉴了歼35的相关技术。2款机型形成互补搭配，轰20负责战略威慑，歼轰 XX 填补战术空白，构成高低搭配的作战体系。报告认为，中国缺乏远程轰炸实战经验，系统调试可能需要较长时间，但中国通过系列演习积累经验，例如使用轰6模拟远程打击任务。2025年最新消息显示，有外媒报道，轰20可能于今年实现首飞，甚至预测到2035年将建成50架规模的机队，但这些都尚属猜测。美国情报显示，歼轰 XX 进展较快，可能率先服役，因为中型轰炸机的技术门槛相对较低。
中国坚持自主研发创新道路，通过军民融合提升研发效率。报告还提到，中国核力量发展虽然弹头数量增加至1000枚，但始终坚持防御性策略。与美国相比，中国核武规模较小，但发展较快。轰20能够携带核导弹，加强3位一体核打击能力。而歼轰 XS 可能主要执行常规任务，但也具备区域核威慑潜力。这2款新型轰炸机并非孤立项目，而是与歼20战斗机和各类无人机协同发展，形成体系作战能力。中国空军的目标是到2035年赶超区域竞争对手。报告承认这一趋势，但同时认为实战经验仍是中方需要加强的环节。总体而言，中国空军的进步有目共睹，轰20在未来5年的亮相值得期待。整个过程将保持稳健节奏，不急于求成。中国通过持续创新和务实发展，正在建设一支与世界级军队相匹配的现代化空军力量。头顶9个球，美军见了都发愁。中国瞭望1号电子侦察船有多强？大家有没有想过，如果海上有一艘船，它不带导弹，不装火炮，却能让美国海军每次演习都头皮发麻？这船不是什么科幻片里的装备，而是咱们中国实实在在的大杀器——瞭望1号电子侦察船。你可能听说过他的前辈815型电子侦察船，那家伙常年像街溜子一样在全球各大洋转悠，尤其喜欢凑近美日军演现场看热闹。美军每次搞演习，他就准时出现，安静围观，全程听课，搞得对方浑身不自在，但又拿他没办法，毕竟人家是在公海合法溜达。而现在更让美军头疼的大哥来了，瞭望1号被很多网友戏称为9球天尊。这外号怎么来的？你看它甲板上矗立的那几个巨型雷达设备，像不像顶着几个大球？别小看这些球，它们是中国目前最先进的海基电子侦察与战略预警系统的核心。瞭望1号本质上是一艘电子侦察船，但它干的活远超一般意义上的侦察。它没有直接的攻击能力，不发射导弹，不开炮，可它有个极其厉害的本事——摇人快。这3个字听起来很网络化，但说穿了就是它能实时获取、处理并传回高价值情报，指引其他作战单元进行精准响应。这船有多大？长度超过230米，宽度接近30米，满载排水量约3万吨。什么概念？比美国现役最先进的霍华德洛伦岑号弹道测量船大了整整3倍。大意味着能装更多设备，带更多能源，在海上待更久。它最高航速能达到30节，跑得不比一些军舰慢。8级海况下依然稳如老狗，还能保持雷达系统极端稳定的工作。真正让它成神器的是那2组双波段相控阵雷达系统。一套 S 波段负责广域搜索，看得远，覆盖宽；一套 X 波段负责精细跟踪与目标成像，看得清，辨得明。这2组雷达不仅能360度转，还能上下摆动，实现近乎球形的空域覆盖。这意味着它单舰就能监控半径6000公里内的空中动态，什么弹道导弹、高超音速飞行器、隐身战机，很难从它眼皮底下溜过去。官方没说它能同时跟踪多少个目标，但外媒推测这个数字至少在1200个以上。更厉害的是，它搭载的人工智能算法能在大气干扰和强电磁压制环境中保持 95% 以上的目标识别准确率。也就是说，它不仅看得广，还认得准。它能够从复杂回波中精准识别目标类型，比如分辨出飞来的究竟是轰炸机、巡航导弹，还是更具威胁的高超音速滑翔飞行器。这种识得快、认得准的能力，恰恰是构建分层反导拦截体系的核心前提。它提供的哪怕只是几十秒的额外预警时间，都足以让后方指挥系统做出关键决策，调动拦截单元，从而扭转战局。瞭望1号的出现，真正让中国补上了远洋战略预警的最后一块短板。以前咱们陆基雷达受地球曲率限制，对低空和远海目标看得不够远，天基卫星能覆盖广，但重访周期长，实时性有限。而现在瞭望1号可以作为机动雷达站前出部署，就像一座飘在海上的超级雷达站，实实在在延伸了中国的战略预警边界。它能够实现对中国周边乃至更远海域的持续存在，凭借其巨大吨位带来的优异耐波性和长达数月的自持力，前出至关键水道长时间值守，像一颗定海神针般牢牢楔入远海，构成不间断的战略监视。它平时能干啥？
监测导弹试验，跟踪外国卫星，搜集电子信号，甚至协助航天测控，战时可第一时间捕捉来袭导弹轨迹，为反导系统提供关键预警和指引。它不主动开火，却是现代战场上最重要的信息节点。美国人不是没有类似的装备，霍华德·洛伦岑号就是干这行的老手，但跟我们3万吨的瞭望1号比，它只有9000吨，设备规模、自持力、探测能力完全不在一个量级。这也难怪每次瞭望1号出现在西太，美军侦察机、舰艇就格外活跃，因为它确实值得他们紧张。值得一提的是，瞭望1号的平台先进性也为未来升级留下了充足空间，其巨大的舰体和充沛的电力供应足以支持后续加装功率更强的雷达、更多波段的侦测设备，甚至融入激光通信与量子探测等前沿技术。它不仅仅是一艘现役的强大舰船，更是一个可不断演进的海上预警平台，确保我国的海基战略预警能力在未来很长时期内始终保持领先优势。说到底，瞭望1号代表了中国海军从硬对抗到软掌控的转型。现代战争，信息优势才是真正的优势。一艘没有武器的船，却能叫停千军万马，靠的不是火力，是信息。它可能不像航母、核潜艇那样常上头条，但却是大国战略体系中不可或缺的一环。未来，瞭望1号不会单独出动，它将与卫星、预警机、地面站共同构成一张覆盖海陆空天的监控网络，成为中国国家防御和最远海域拒止作战的中枢神经。所以别再说它只是条侦察船，在这个时代，真正的力量早已不止于明面的炮火，更在于看不见的电磁波与数据流之中。瞭望1号正是中国走向深蓝、守护和平的又一双锐眼。